你绝对想不到，我们最常听到的猛禽，不是号称猛禽之王的金雕，也不是号称万鹰之神的海东青，甚至更不是比较常见的老鹰，而是猫头鹰。的确，很难相信这个外表看起来有些呆傻的生物也能称得上是猛禽，但它确实是以老鼠为食，所以不得不承认它确实是猛禽。猛禽在鸟类学上的定义就是3大要素：敏锐的视觉、有力的双足以及坚韧的喙。您瞧瞧猫头鹰是不是都具备这些条件呢？猫头鹰因为其独特的形象被我们称之为猫头鹰。事实上，猫头鹰是我们对于枭形目种类的鸟的统称，它们的羽毛可以在它们飞行的时候吸收掉产生的声音，达到无声飞行，从而更方便地捕捉老鼠。而猫头鹰的听力非常强，可以距离很远听到老鼠的叫声，甚至是老鼠的脚步声。这种超强外挂能让它们以一种令人难以置信的准确度来锁定猎物。这种超强的听力不仅仅依靠耳朵，它身体的每个部分几乎都能增强它的听力，尤其是它的羽毛，就像是人把手放在耳朵外面能听到更远的声音一样。不过猫头鹰也有个猛禽的通病，它们的眼球不能转动，只能通过转头或者移动来看到不同位置的东西，这也让它们经常会环顾四周，更方便地观察到猎物，而能完成无声飞行。最主要的是依靠它胸前的飞羽，非常松散的羽毛可以减弱声音，当它们靠近猎物时，就会用它们的利爪抓住猎物。根据测试，成年猫头鹰的爪子力度基本都会超过28公斤，并且爪子还会带有一些小锯齿，这就相当于血槽。当爪子抓入猎物的肉里时，猎物的血液会通过小锯齿留下的凹槽流出来，这样爪子就不会堵住伤口。而别看它们嘴这么小巧，实际上可以直接吞下整只老鼠，这是因为猫头鹰的舌头下有一条气管，当它们吞下比较大的食物时，就可以通过舌头下方的气管呼吸。这个原理和蟒蛇生吞的时候一样。介绍完了猫头鹰，我们再来看一种更小巧的猛禽。游隼是自成一派的狩猎大师，并且号称是地球上最快的动物，飞行时速最高可以达到350公里，甚至更高，这相当于动车的速度。而游隼的鼻子则非常有特点，微微的凸起，能够让它在超高速飞行的时候吸入一点点的空气，保证它能够顺利完成呼吸。而即使超高速摄像机慢放数十倍，还是能感受到游隼飞行速度之快，并且科学家们还观察到，游隼飞行的时候还会在背部弹出一些小羽毛，这会让空气冲击游隼的身体时，空气阻力降低，从而提高飞行速度。而美洲红隼虽然属于游隼类，但是它并不是以速度见长，这种只有鸽子大小的小家伙，眼睛里似乎带着红外感应，甚至能感应到老鼠的尿渍，通过判断老鼠的尿渍来锁定老鼠的位置。听起来太过离谱，但这确实是它的特异功能，并且红隼还能像风筝一样悬停，这得益于它瘦小的身子。红隼和游隼的喙都有相同的特点，一个近乎90度的角，并且带有突出的尖刺。当它们捕获到猎物时，会通过尖嘴打断猎物的脊椎，从而让猎物失去行动能力。不过它们并不能像猫头鹰那样一口吞，所以游隼和红隼会储藏食物，或者把食物带回家喂给自己的孩子。好了，下期想要什么样的猛禽呢？评论区给我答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